长辈啊、家长他们都会说，哇，你不要吃那么多年干啊，因为它会弄到你咳嗽啊，还是会弄到你泻肚子啊。他们说很寒凉还是什么湿热。肝那个属性是寒凉的，所以它不是热的哈。OK 你如果说有热的情况的话，那么就是说你的水喝不够，你不要再怪肝了。OK 啊，或者是说你吃其他的东西吃太多，你吃很多炸的东西，吃很多那种什么瓜子，然后又没有喝水，然后你吃一粒肝，然后你身体不舒服，你就讲说是那个肝的问题，这样肝很冤枉啦。